Good morning， 早啊！结束了航漂生活，回到了海滨城市。搬家后发现最舍不得的就是我的古风阳台。没事，青山还在，不怕没柴烧。请把这些带走。等等，夏天还长着呢，我可不想热死在家里。机智的我决定把它挡住，做一个能透气的屏风。不愧是好青山，用简单的木条就能拼凑出上完美的屏。谁让你每个画面都要转场？那我只好换一个转场，涂成胡桃绿色，也就用了86481秒。就可以开始用钉枪给屏风挂网，剪掉多余边缘，形状就出来啦。最后安上荷叶挡住空调，一起来布置我的古风角落吧。